但是是忍者水养。我今天要来开箱的是这个指尖陀螺，最近很流行哦，而且我买的是夜光版的。等一下在暗暗的地方看会不会发亮。好，我们开始吧。哦，好有 feel 哦。好，这个长得是这样子。然后首先大拇指跟食指在这里，在这里，然后弹。所以我手并不大，所以我不能弹欸。我手不大，我不能弹。我手不大，我不能弹。所以我只能用食指这样拨。超难的。你看我用这两只好啊，这样因为我手不大的问题，很难转动，所以我用这个比较好。用3、4指会比较好一点。我觉得这很疗愈哎。没有天时一地利，只有生活的压力。不敢再热的话题，真不准你全是不听。来自拍，来自拍。我不会画的，所以我这样会。在这上也可以转哦。哦，真的很疗愈。我们现在到黑暗的地方了 ，Let's go。这是夜光版的哦，很像萤火虫哎。接着我们来看网络上搜寻许安阳有没有新的人介绍我。首先是他。如果你想要看我们合作频道 Reels 长什么样子的话，你可以点这个影片哦。再来是他。如果想要看完整的影片，可以到他们的频道看哦。请大家帮我订阅及分享，拜托大家，记得要帮我按个赞哦。请大家订阅我的频道哦。